你好，欢迎收看11月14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受疫情影响，试验举办的玉里地区农会和台湾文旦联盟共同举办的花莲又游购文旦休闲农业推广活动，这个星期假日呢举行了，吸引了来自全台各地有超过500多人来参加。县长徐正伟也起个大早和民众一起来健走同乐。花莲又游购路跑及自行车主先行起跑后，紧接着清明的健走活动，大人小孩一起做暖身操，蓄势待发。玉溪地区农会三巨头县长许正伟以及长官贵宾们共同鸣枪，健走队伍人龙从活动会场出闸，顺着193线到东风段的阡陌农田间大步向前走，欣赏金黄色丰收大地美景，也活动活动筋骨。那我们就觉得说，利用这个办休闲活动的，不管是现在的路跑、健走、马拉松，或者是我们铁马这样的活动，让他们能够到我们产地到乡下来，一方面来参加我们的这样的休闲活动，一方面可以看到我们文旦的生长情形，那他可能就会了解说啊，我有吃过文旦，我就去过那个地方，那地方真的很漂亮，那就可以多元的加速这样的方式了。今天也起一个大早到场的县长许正伟亲自下场参加，将近4公里的健走动线，县长和民众一起走完全程，同庆丰收，同欢乐。运动城市的评比里面是全国第二，怎么说？在这个整个评比里面，它有333，一个礼拜，运动3天，一次要至少30分钟，这是这个体育署的规定。所以花莲是一个很适合运动而且适合生活的地方。从去年开始，结合台湾文旦策略联盟全台串联推办产销活动，不料今年碰上了疫情，也使得原定在产期间办理的花莲又游购活动也顺延至今。农会总干事蔡宗汉表示，危机就是转机，即便今年文旦又产季已过，但是借此也提前办理明年度的文旦又产销推广，拉开文旦又的产销期程，创造农民、农政单位与消费者三赢。记者石玉兰玉里采访报道。